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葵。今天呢，咱们来更新一集《成王之路》。那么这一集咱们获得谁的力量呢？当然是卡布托，连盒都带了。那么这一集呢，咱们再来获得卡布托假斗王的力量。不知道有没有同学和我一样叫假斗王别扭？那么以下呢，咱就叫它假斗。包装的正面呢就是石王卡布托假斗装甲形态。比较遗憾的是呢，这个形态的皮套并没有在剧中出现过，也是比较遗憾吧。那行吧，咱们看一下侧面，假斗竟然是2006年播出的骑士。到目前为止，我特别喜欢假斗的战斗方式，而且呢，假斗的 CSM 腰带是我最想要的一条。行吧，希望有朝一日零花钱攒够，可以实现梦想吧。包装呢，转到后面就可以看到这些表盘的玩法了。玩法不玩法的，你看这个石王装甲的上半身，这个肩甲果然还是没有让咱们失望。哈哈，那行了，废话不多说了，接下来呢，咱们来开盒，来把玩一下这个假斗表盘吧。表盘呢，盒授权，但是没有绝缘条。虽然这个假斗的表盘外形没有埃克塞德给我的惊艳，但是呢，也是我非常喜欢的类型。红色的表盖非常精神，我现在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变成 B2 了。行，那接下来呢，咱们就来听一下音效吧，走起。DX 表盘换电池就成。首先拿出3节，型号为 LS4 的电池，工具为小牙签儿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只需要这样，咱们就把电池给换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简单呢？好，接下来呢，咱们就来听一下音效吧。好，接下来联动驱动器，来听一下音效。Rider time. Kamen Rider. 意外，他是集所有骑士力量于一身，超越时空，通晓过去未来的假面騎士石王。此时此刻，他又继承了一位骑士的力量，变身成为假面骑士卡布托装甲形态。卡布托。